娘也是舍不得自己的女儿。在外地，大家好，我是小雅。大家好，我是万里。今天我要准备提前先回国。对，回国之前还是去给爸妈打个招呼吧。对，老丈人还在后面干活了。是的，就不想看妈妈哭。来，欢迎。嗯。准备。来干。来干。来干。来，那我给你。对呀，妈妈，对呀，你看来没呀，妈？妈妈，妈妈。妈妈又哭了，不嗨，妹妹娘。嗯。妹娘，你看你来没呀，妹？来，快点。来跟外婆说一下，我要回去了。妈妈的好，快不要听好吧。外婆说你回去我就想你了。你今天来跟她说我要去中国了，她还问我你要去中国呀，这么远。我跟他说是的，我家在中国。他说哦，好好。给外婆拿点钱，给他买尿布，买尿布啊。阿妹，嫩，嗯，是Pampers的，嗯，是Pampers的，是阿奶弄么金，拜拜关的，好，拜拜。拜拜，那弟，拜拜。真看火太热，拜拜。哦，太棒了！啊，我拍你们两个。man。哎，拜拜。真看火太热。哎，不要啊，真看。嗯。走吧，那就先送你过去。妈妈去送我。对。表弟过来了吗？来了。一会儿表弟开车送咱们去机场。咱们门口这个路下过雨，车就不好进来，所以说的话要走路出去。表弟的车里面，这是什么米啊？这个叫香米，直接可以吃。香豆米就可以吃。熟了吗？很香的。到时候遇到我就带点回国。哎，买点带回国吃吧。可以，少带点不好拿。多吃点啊，家乡的味道。在中国也可以吃一吃。到机场了，小雅这次回家的话要转好几次机，先是飞到喇嘛拉邦，今天晚上在喇嘛拉邦休息一晚上，明天坐火车到关口，然后再转出到中国，坐火车到西双版纳。对，后天是不要超过那个16号。对，是的。走吧，咱们先去换登机牌。行。2点钟就要登机。对，现在都快2点了。那你们先回去，啊，不要等我了，好吧？嗯。也进去了。好，小心点，不敢。行。拜个六，别让我压麦，压嗨嘞。别让我怕蓝嘛，我压不对，再淘汰。是妹夫。哦，妹
叫箱子挺好。还是带点男生的老婆服装去桂林街。走吧走吧，进去吧，不，我们就不送你了。看到啊。走吧走吧走吧啊。好。丈母娘也是舍不得自己的女儿。妹，蒙你叫把他弄坑了吧？我把他了。上次我送浩浩回去的时候，丈母娘在那里还要等飞机起飞。现在已经两点半了，刚送小雅去了机场，我们回到家里面，小雅的话应该也登机了。可能有很多人会好奇，为什么万里这次不和小雅一起回去呢？因为我现在在等二哥办签证，等二哥的签证办好以后，然后我带着他一起回家。如果签证办得快的话，他还能赶上去广西桂林一起游玩。上次也跟大家说了，我们这次回家准备带家里面的人一起去中国看一看。丈母娘的话，这些她去过了，这次她说她也不想再去了。老丈人的话也舍不得他家里面养的猪，所以说我们就准备带二哥回去。二哥的话他也很想去中国看一看，长长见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先跟大家分享到这了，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。